白山水带来的不仅是水，而是长白山岁月沉淀的纯净，更带着大自然的天赐祝福。长白山，白山水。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田园卫视频道。今天呢，我们继续为您现场直播第23届农心辛拉面杯世界围棋团体赛，这是第一阶段的第二局。昨天第一局的开幕战当中呢，是韩国的袁胜珍中盘胜了日本的直野虎丸，所以今天呢迎来我们中国选手李维清的挑战。来为大家做讲解的呢是王浩洋棋段。王老师你好。邱老师好，观众朋友下午好。这个农心辛拉面杯又开战了我想大家也是很关注这个三国擂台赛。的确。对，这个三国擂台赛呢，历来都是就是三国是最强的棋手的组合，应该说是。每次关注度也很高，也挺热闹的，感觉每次。是的，是的，是的。今天我们这个新晋的第51位中国的九段棋手李维清上阵挑战袁胜珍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是他们。就是比赛马上开始，这个比赛是在1点钟开始的，今天下午的1点。现在我们看的棋手下棋都是对着电脑屏幕了。是。李维清也非常的年轻啊。对，他是00年出生的。袁胜珍85年出生，比他大15岁。这个界面应该是。新浪好像是是吗？应该在韩国的话，应该是乌鲁网，好像是对。那么这个农心杯呢，我们都知道它是因为是韩国举办的比赛，所以它是贴6亩办的。一开始的胜率呢就是各半差不多，都是。所以今天呢，虽然说是李维清直白，都是直白的。他今天直白，所以胜率并没有什么优势。现在我们看到的是袁胜珍。这是韩国早年的牛犊帮看到他还是很亲切。对，我记得王老师你说跟他还挺熟，是吧？对，我跟他关系非常非常好我们经常还发发微信什么的是这样对也是好久没见、是吧？确实现在要见一面不容易对，这些年轻的小将李维清也是被大家非常看好前途无量，等级分最新的排名是第8，相当的厉害。是的，没错。他能入选农心杯的阵容，其实也证明他最近的状态的火热。其实没错，没错。因为他应该是从选拔赛中打出来的。是的，今年这个中国队的阵容呢是柯洁、米玉挺、范廷钰，然后李清成，然后是李维清。是不是前面三个是连选？后面两个是打出来的，我不是很确定，应该是有免选和选拔的。对，反正是，我觉得李清成应该是经过选拔的。就李维清肯定也是，他们是李维清应该也是经过选拔的，就是他们能从这个众多世界冠军，这个杀出重围啊！对对对，很不容易。好，那我们先来进入棋局吧。今天这个韩国队的阵容很强，就他们是基本都是外卡选手，因为申真虚、朴廷桓。申敏俊、卞相一和袁胜珍就排名前五，这个五个人是排名前五。他们好像都是选拔出来的，是吗？除了袁胜珍不是，袁胜珍是外卡给的他。然后其余四个都是选拔出来的。那这也挺不容易的，就前四、前五都进了。的确，往年的话，韩国阵容并没有如此的齐整。没错。行，那我们先来看棋吧，一边看棋一边跟大家慢慢的聊聊这农心杯袁胜珍的黑棋，对，下出了对角布局。对角布局其实大家看可能还是比较陌生，少一点，少陌生。但是我要看的话，我就很熟悉了，因为我们俩经常就基本上至少2天要下一盘，就是在袁胜珍对对，是吗？对。就在一下这么多，对对对，难怪刚才王老师说跟他很熟确实是很熟，的确是很熟，而且我看到这样的布局也是不陌生，他经常这样下。对，如果关注他多一点的棋友，应该还是能了解他的。不，我现在觉得李维清在下之前应该跟王老师多请教一下。李维清的话，好像他
更多在野湖下棋，所以在一城可能少一点。因为你肯定你老跟他下棋，你跟他对他比较熟悉、啊、所以他得先问问你应该怎么对付他，是吧？这个手脚啊，好，白棋挂这个，对，这看起来都很正常，很正常，就是对这个对角的这个布局，在韩国棋手下呢还也挺多的，蛮多的，其实啊，对。那个其实上就在今天上午的时候，我还跟江东润下，他也是这样下的。哦，这王老师练的够多的呀！我得跟上那个时代的步伐呀。是的。然后黑棋小尖。对，也是这么走的。现在就是当黑棋小尖以后，白棋各种下法都差不多。就是守实战的李维清守这个角，或者守这个角，或者拆二，或者守这个角，这都差不多。上午我是拆，我是下的拆二。哦，就是这样的局面，对，一样的，一样的啊，对，实战他守这个，这都差不多吧？那你们下的时候是贴六五班的，还是贴三六四分之三？也同样是六五班。因为、对，我们是在一城的那个国际高手房，还是韩国规则？韩国规则。这个二尖低加应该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好点吧？没错，好像这尖完了都是加在这儿的，一般。对对对，看起来，这个也是一个尖完以后的一个后续的手段，也算是。面对这个加的话，白棋尖出也是，就是 AI 出现以后。强烈推荐的一手棋，白的，就是在出现 AI 之前，这个棋更多的是就是飞或者是这个飞，这两个飞是更多更常见一点的。就是出头的话，在以前看来是从来没有人会想到这里，就觉得这里会特别的缓慢，就是出头。但是它确实它有它的好处，就是它蓄力，它将来再飞到这儿的时候，它的这个棋形还是比较的。舒服的比较然后如果说你黑棋在这尖或者是飞的话呢，它这个出头更硬，它就是可能对黑棋这个子的威胁更大一些。因为如果飞出来的话，像以前都是什么飞的跳，然后白的黑的尝一尝，然后白的接上啊，黑的什么拐一个，然后白的靠，黑的然后什么就抢。就这样的话，我们看到黑棋通过跟白棋交换呢，这也后了，这边也走好了，这是以前的下法，这是就 AI 出现以前经常见到的啊。现在的话，对，就基本上都是小尖了。对，是的。这个小尖就是还很有蓄力吧，就是感觉有点后中先那个意思。小尖如果说黑棋小飞这个，刚才我看王老师摆的是这个，是吧？跳出来。那比如说他。我走一个吧，反正是你走一个的话，白棋现在这个局面，我估计他可能会逼过来了，选择跟你作战啊。他如果说是，比如说这边如果是黑棋的潜力的话，也许他可能会尖冲过来，对，让黑棋爬过去。现在的话，因为是白棋的子，黑棋爬过去，白棋未必满意。感觉上现在可能会选择一个作战的一个变化。这个应该是这样的一个意图吧。这看起来好像白棋的配合还挺不错的。就是当然黑棋这样下也不是说不能走，是也没问题。实战他黑棋选的是这个。这个反正是一个比较平稳的下法。对。就是大家都活，然后属于就是功夫棋。相对于刚才的飞或者尖顶的话可能就会形成一个乱战。反正袁胜珍有这个袁大锤的这个说法啊，我不知道王老师你跟他下的比较多，有没有这种感觉，就是觉得他力量特别大。他其实也，我觉得也没有力量特别大的一种气氛，其实他还挺稳的，我觉得。就是他在会一些出其不意的地方发力，会让你有点招架不住。正常的话，他其实起风的话还是。没有那么大家想的那么力量那么大。是。那些好战的棋手一般都是这样说，他说你们都是对我有一种误解，老觉得我好战，其实这些战斗都是逼不得已的。白棋反加。下到这第十二手，我看李维新状态还挺好的，我感觉。
就是主动出击啊，很自信，我感觉对对对，我感觉对下的非常的自信而且流畅，是的。先加的话，黑棋如果走角上，白棋肯定如果尖顶，可能白棋会把这个飞住。没错。啊，这样的话，黑棋如果在里面做活的话，将来就是黑棋白棋这种，黑棋这样的棋性，我们叫它就兄弟打架，就是你可能两边的目数会至少要损失一边。以后比如说立或者搬了，对对，所以说在这里面下的话，黑棋可能没有想象中目数那么多，所以说黑棋应该是要出头了。这棋如果被白的飞住，感觉白棋还是挺满意的，所以黑棋飞出来了，飞出来果然要出来，那么白棋理所当然的就小飞，这个做活是的，对，这样的话就李卫青认为他这一交换一下便宜了，和直接小飞相比，对，因为拆过来了，拆过来这个，是的，然后这样做一个交换，就做一个交换，这个下法还是挺新颖的，我没有见过之前，是吗？我以前感觉更多的见的都是走这个，然后黑的拆一个，然后白的就脱先，我以前见到的尖起来之后，我很少看到拆二，要不就飞一个，要不就有跳起来，我感觉袁胜珍可能是做好一个打持久战的准备，我感觉，从你觉得做持久打持久战的话，对这两位棋手来说，谁比较有利一些呢？持久战的话，其实我觉得相对来说，好像，对袁胜珍确实有利一些。哦，是这样的。因为我对李卫青的了解的话，他就是对目数可能还没有那么敏锐，就是他比如说作战的感觉或那些，可能会相对来说要更强一些。你觉得李卫青还是偏于战斗那一类型的？对对。是。就是而且他更年轻，感觉上作战的话可能看得更清楚一些，我觉得。所以他也主动出击。对。对。下得挺积极的。去袁胜珍，大家不要觉得他年纪特别大了然后他就不行了。其实他现在状态是超级超级好。特别好是吧，对，现在状态。他现在等于他其实是咱们刚才说了前面韩国前面那四个人。对对对。应该是就是怪兽级的一样存在的。但是第五其实就是袁胜珍。就韩国排名第五的就是袁胜珍。除了那些怪兽就是他。他等级分就是第五。而且他今年的成绩超级超级好。他并不比前面四个人差。前面四个人刚才我说的就是申真虚，那就是超级大怪兽。对对对。然后朴廷桓，然后就是申敏俊和卞相宜。卞相宜，对。那个都是非常强的。的确是。对。反正上午我跟卞相宜还下了一盘。是吗？上午下了几盘吗？是下两盘。三盘上午下三盘。还有盘李元荣。赢了两盘。好厉害。然后昨天晚上我是跟申敏俊下的。他输了。就反正他们这几个还是下的蛮多的，现在其实。是这样子。他们几个就是也很。那王老师老跟他们练，我就觉得王老师是神一样的存在，还老能赢。那网上下嘛，可能就是快棋偶然先打。即使快棋也不好赢啊。现在这样的话，就是白棋实地上肯定比拆边会要便宜一些。但就是黑棋这个头还是很硬的，将来如果靠过来的时候，白棋这里可能还需要去做活。就是有利有弊吧，这样下。然后白棋小飞这个了。对。小飞其实这个点也是蛮大的，我感觉。这个地方就是白棋要走的话是大飞还是小飞呢？现在应该还是大飞。大飞是吧。对，现在的话我觉得因为大飞的话对这两个子还是有一定危险的。对对。如果从单纯手脚的角度来说，可能小飞一个会更扎实一些。对，大飞呢就反正我看 AI 推荐的什么。几乎就有大飞完了直接靠进去的，好像啊，是吧？对，然后就反正什么时候他就推荐这个靠，很多时候都是这样子。就是反正现在对于白棋来说，还是想大飞更威胁一下黑棋这里两个字。当然小飞这个也非常大。小飞。黑棋直接靠了一个。这个其实。超出理解范围了。他是觉得直接在这一代行棋他不满意。就本身其实正常走一个也不能说完全不能满意。其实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样，其实如果是这样的话，等于是黑的拆边，白的小飞，黑的跳一个。这样的一个配合
黑棋稍微的缓了一点，嗯，就是它的配置稍微的差了一点点，就是稍微的慢，看上去。但是这个交换，这个交换现在来看，我觉得应该是黑棋赚了。我也觉得黑棋赚了。因为这一场对于白棋这将来以后的威胁还是蛮大的，嗯，所以其实走在这儿也不是完全不能下，嗯，当然千万大家不要觉得哇这一扳肯定很舒服啊，这棋形看上去还是非常的挺拔这个啊，但是将来你要扳，被白棋将来再一扳，你要是再贪吃子的话，这个实在是人家再打一下，这个就太慢了，这个棋、确实黑棋就太缓了。你看你在这张棋子花了多少个，一二三四五六七。就算他提掉一个，这子效好像太低了一点，这看起来是的，啊，所以千万不要觉得啊，这一般的很舒服啊，但是这棋要下在这儿啊，但是他靠上来也很积极，靠上来，看看吧，这个棋白棋搬一个，反正李维清的话，嗯。就是下到这儿我都觉得他有可能都可以看过，就是他是特别用功的一个棋手、就是我印象心无旁骛上天的训练、我印象特别深刻、哦、就是我跟他之前下过一盘一个快棋赛，就是大家可能看过讲解听我说过、就是我下到了大概四五十手吧、就是在我大概那是快棋赛，我大概就是中国那个 CCTV 的规则、大概用了七八次，就是还剩两三次的时候，然后他一次都没用过。那就是说他前面特别熟练，是吧？然后下到大概五六十手，然后那个我看这棋很难，我就当时觉得很难，就已经很难下了。对，然后差不多进行了一百多手吧、觉得不太行，我就投子了。投子以后我就跟他复盘，他说王老师这个棋是应该这样的。对，你下这个图你胜率是多少，你下那个图是多少，就是我说我是不是应该这样走，他说你这样走确实比实战好一点，然后你胜率是多少，然后你实战的胜率是多少，他都给我一一的讲解了一下。当时我就觉得太可怕了。是啊，其实那个时候的 AI 还没有现在的那么普遍普及。啊，但是他当时已经研究的非常深刻，太清楚了。这人家如果说用功到这种程度的话，你不得不感叹，就是你输也是在情理之中。那完全情理之中。那完全是在情理之中的。关键本来还是快棋啊，人家太清楚了。就三十秒一步的。对啊。然后他就什么都知道，就是你在人家面前可能就是一个小白。所以人家有自信是因为有技术做底啊。对。这有底气的，是不是？所以他到现在这样的一个情况、最年轻的九段我觉得也不是偶然的，没错啊、这个人家能有这个成绩突然就、特别好，绝对不是一天两天的事儿、这个白棋选择扳上面还是放弃了实地、放弃了实地、面对靠的话可以扳底下，扳底下我觉得黑棋也是退，其实差不多的意思，白的爬黑的扳，白的走，黑的可能长一个、和这个其实是就是换了一个里外啊，只是要上面还是要底下的问题，上面还是要底下的问题。就李维清可能觉得现在这要上面可能更好一点，他选择要上面，对，是吧？然后上面飞一个，飞一个还是很含蓄的，就是他让你黑棋没有那么舒服的回去，就是他如果这种正常俗压的话，可能。就会下成这样，打一下，也上。这样的话，其实黑棋我觉得好像也不是很便宜，就我感觉。我总觉得他的棋子好像有点凝重。这个地方黑的要不要之前先爬一下？能不能爬得到、要不爬的话，这边白的拐一下也要吐了，这打了拐掉。如果真的形成这个变化的话，我感觉黑棋。应该是走不动。这棋捞这个目数其实和我们当初直接走一个相比较，它就多了不到十目棋，这样被白棋对从外面下的太厚了，这一道后势其实就算爬掉一下，我觉得黑棋也不太很不是很满意。其实我觉得也行吧，他就是他飞一个更狠，他飞一个就让你回去的没有那么好，对，就是如果你搬的话，将来有个搬，他还要继续的去威胁你这个。是的，现在你不搬，其实也没有什么棋走，这加这个将来被冲，感觉也很难受。这冲了再一冲，
你这先不说白的从这儿冲下来，对对对，他就断你一下，你感觉你已经吐了，断了这再打你一下，然后又吐了，是你提还是粘？是我不知道，太难受了，这个我感觉这个靠有点奇怪，不便宜了，就是说还不如直接在那拆一个算了，对，我感觉那样的局面还是。反正还早，对，从我首歌的角度来说，我觉得可以下的，不是不能。对，现在夹住，他夹这个，对，还是好歹算是就是扛住了，就要不然刚才那个下法实在是太难受。白的小飞，小飞，其实刚才如果能交换成那样的话，可以多拆一点。拆远点是吧？对，各有利弊。反正他给黑棋留下了一定的味道，自己当然也变薄了，就是没有刚才那样更厚实。差不多。黑棋拆到这儿。现在白棋应该要逼住那个了吧？我感觉。他下的让我们大跌眼镜，简直是。大跌眼镜。先打了一下。然后打完了之后靠这个，这个是一个连贯的手法吗？这我不太懂了。这应该不是一个连贯的手法，应该是李维清的临时的创作，我觉得。独门绝技嘛，这算是。感觉也不见得好，其实。其实我从第一感，就是我从那个观战的角度来看，我觉得黑棋就正常，是不是就？这种就简单应应，我觉得白棋也不见得便宜的。他接下来想干嘛呢？靠压吗？这是什么意思呢？靠压，我应该挖你。我又不觉得白棋好啊，这样想。不见得便宜，其实对啊，这样好吗？感觉这个子如果让黑的下得特别厚的话，白棋这一条后势的话就没什么太大意义了。感觉还是想先留着，这样的话就。黑棋肯定我们千万不能在这个地方发力，我觉得就是不管，就是如果发力的话，被白棋这种什么借用两下，这感觉就各种味道就出来了。不过长的话，可能黑棋白棋也会搬这个。对，有可能。白棋也会搬这个，这样的话黑棋可能我就糊起来啊，这样的话形成一个转换，可能白棋是不是也可以下？这就是不太会。对，然后可能糊一个。这样好像白棋还不错，看起来。对，可能他也是这样的意图吧，他就觉得反正这里有点棋。对对对。就是想办法利用他一下，对吧？因为农心杯的规则是每方一个小时。对对对。对，然后就是60秒一次，应该是。对对。一次，只有一次读秒，不能超过。所以60分钟的话，他前面可能也不会用太多的时间。对，是的。所以就是有的时候也凭个感觉先下一下。应该也不是他这个没有研究，应该这样的棋形应该还是只是这个临时的一个想法。黑的搬这个。他希望的话肯定还是白棋长。他再长这个。这样的话你这个地方就没得利用了。对，是的。这个黑棋合适。对。白棋肯定不会让他如愿。这个棋形大家千万不要长。就是靠的话接下来手段肯定是要搬进去。是的。他先去这儿走了两下。这黑棋就没有退了，就干脆挡住，让打一下算了。这是不是跟甄子有点有关系吗？没什么关系，你从打之后我可以先打一下外面。你从这底下打的话，我跑，你打。我说跟那边的甄子有没有关系？跟那边甄子。对，因为他突然这现在这个时候去走了一下，这是什么意思？为什么早不走晚不走？可能有点关系，可能是有点关系。对，他是在搬之前走的这一下。然后再搬这个。可能是有点关系。如果没有这一下，没有这一些的话，我们经常会看到这样的一个东西。对对对。现在这多了这几个子，是谁有利呢？感觉上白棋是不是有点棋可以下，白棋拐吃这个是不行，现在拐吃这个那他肯定要长出来，然后你再搬下去吧。我压你一个。就这样是吧？也得长啊，再压。那我拐吧。是，来我搬你。
反正就是要搬这个的是吗？对，你如果你断，如果我这不成立，一个如果这不成立，一个重忌土的话，重忌土我先挡一下啊，对，重忌土就是被吃掉了。如果是重忌土的话，这样，这白棋应该乐了。对、啊，那黑棋肯定是不行。黑棋这样应该不行。这好像不太对，看着感觉应该不行。那如果拐吃的话呢？黑棋不长了吗？那总得长吧，我觉得。反正从我的理解来说的话，这个地方黑棋不应该跟白棋发力的。就白棋其实这一下如果被糊起来还是挺损的。就他等着就是你发力那个时候。这黑棋我觉得不能这样被抓掉啊，这被抓掉这实在是，然后我还得回拐一个。这样的能抓掉肯定白棋。那我觉得所以他肯定得尝。也得尝。尝出来然后再说嘛接下来的事情。但我压你好像没什么变化。要不然被挡死了那我肯定得走了。你除非你扛在这个位置，扛在这个位置好像也差不多。那如果我拐你也是挡，那我还不如尝呢。你尝我还可以，我再压一下。那我搬下来你还是扛不住啊，其实依旧是扛不住。是啊。哎，我感觉拐一个挺好的呀，这棋为什么不能拐一个呢？是吧？对，这个棋他实在是没有拐。他下的不是拐打。这有什么变化吗？这长了这压。不会吧，这动不了，这个好，这被挡死了。这不能行，这个。这。我没看。那回拐被搬下去不一样吗？一回事。对，一样的。对啊。哎，这个。他撑死了就是这样，如果说你挡到这儿我回拐回去。哪个？就这样。这样你肯定不行了。这不行。这我很厉害。我觉得不是不太像棋好像看起来。这被搬下去要怎么办接下来。这不行，这黑棋不能这样下。哎，我觉得这样下挺好的，这样没什么变化。实战他是打这个的。啊，打这个降了好多，我看这上面目数亏了好多。他是应该打那个的是吧？可能吧，这上面也没变化图，我不知道。我看看他有没有这个变化图。我感觉打了压挺好的。打了压，我觉得应该是白棋满意的图。这样。他的变化图是挡了挡下去，我刚才还看了一眼。打了挡下去。他是打了挡下去。挡下去他也是为了这个吗？不知道。不知道。没理解。挡下去他这个图是这样子的。给大家摆一下。弃子。不弃子。再跑。弃子。这就有点乱了，看不清。但我先想问，有疑问，为什么刚才那个图不是很清楚吗？就觉得拐打一个再压一个，对，有点不懂。那要不然他就扛在这儿，扛在这儿有可能拼计算。扛在那儿，其实我觉得白的也挺轻的。是啊，我觉得这外面能打着一下已经很愉快了。这里有存在疑问，我感觉。这样的话确实乱战，这白的争子不利也不见得战得过这样。这个图靠谱，不知道。对，这好像有点远，这。对，就不知道怎么办了，接下来已经。看实战吧，还是我们看看他是什么情况。他这样是不是跟刚才那图相似？他是打这个的，然后这样长出来。就是我觉得搬下去李维清的他打了跑这个的话，我觉得比刚才那图好。黑棋正常走这个然后跑，再跑一个，对，然后白的打黑的接上，然后现在白的不用挡这个，白的可以接在这儿。对对对，是的，这个棋肯定比刚才那个要好，那比他挡在这儿要强。对，要强。是的这个棋应该是要强的。就是现在因为黑棋不吃这个，他肯定不能往这儿吃。对，他往这儿吃完了，接上这边人接上了，可能直接给你跳死了。
啊，所以我觉得李维清打了跑应该比那个强，比他挡一下强。挡一下是电脑给的图，不能随便评论。嗯，实战是这个，这是要转换的意思了。这个好像已经不可避免了，这个图、嗯、他肯定是要搬下去的，毫无疑问。对。然后他爸吃，拐打，这三个肯定也得跑啊。这也得跑。嗯嗯。真的没什么变了，肯定是这样下的。然后粘上他肯定断掉。粘上只有断掉、啊、这不断掉这个子都白被割下来。没错。嗯。这形成了一个乱战。是的。打。哦，这样。这样是什么情况？那也没得选了，这一条道。不过大家其实不要看小看白棋这个打出来、哦、我觉得他打出来挺强的。他主要是他打完以后，黑棋虽然看着长很舒服，对，那其实黑的本来棋是一手棋，是，就是这棋你长完以后，将来你这个地方我白棋挡了一扳，这里面绝对是有问题的，黑棋脚上、嗯、所以你提在这儿本身其实对脚上来说是明显有一手棋价值的、嗯、那么白的也得长，那就是说黑棋现在长在这儿，其实看着哈，对白棋形状或者威胁挺大，但实际上它的作用并不太大。如果吃不掉白棋，你将来你可能还得回去，你还不如提掉。对，你可能说不定还不如提掉。嗯啊，所以说现在这棋，如果说白棋一旦这样的这个下法成立，我感觉黑棋就有点问题了。对，因为这个地方被冲起来的话，损失是非常惨重的。是的，啊，那看来李维清这个下也挺好的，其实。不知道他是不是有研究，就是反正跑完以后他粘一下肯定我觉得比挡一个明显要好。嗯，如果这样能成立的话，感觉白棋还挺厉害的。黑棋拐，嗯，打吃黑棋麻。黑棋麻啊，忍住了，悲愤的提到底下去了，只能如此，悲愤的提到底下、啊、虽然很不情愿，但是也只能如此。是的，因为提到这儿的话，我们刚才说这挡完这一扳脚上的味道太浓厚了。是的，嗯，拐出来的，一起加，这白子应该可能就长一下、嗯、断。这样子，反正如果黑棋吃不掉这些，黑棋就肯定不好。嗯，这我觉得他肯定吃不掉吧。那就是黑棋就应该不好。是啊，这怎么吃掉呢？我这横加竖加也加不住啊，这、嗯。这边损失太惨。是的。这将来搬粘完这以后，还有可能要收棋。里面搜刮太小、嗯。这个危险，危险，黑棋啊！他走这个。在这儿，这么远啊，下的。他觉得反正如果白棋压一堆的话，我离你太近了也没意义。嗯嗯，还是确保一个自己的那个安全。白棋应该就压吧，白棋挺舒服的。是的，白棋压过去，关键也不损。你长一堆，我这边有个小飞，你这边也没什么木。嗯，这个好像白棋乐了。啊！我也觉得白棋挺高兴。白棋乐了。嗯，这黑棋怎么办？哦，不走了，压这个。打一下。接上，然后把这个拍吃住。很愉快。我觉得好像下的很简明嘛，这条道好像已经，因为黑棋也没得选，他也只能这么下。对。然后黑棋的确，他这个不压没办法。对呀、啊。就像我说，他长是很想长。对，被人家压两。但只要他嘟，将来再拆盖，你这是啥也没有。所以他嘟完，可能一过来，你这个五个可能危险。然后什么时候也被不能被搬。啊，也不能脑袋不能被搬。什么时候也不能被搬。嗯、所以他实际上他选择脱先，这样白的打下去。这个我觉得黑棋已经有点危险哈。嗯，不太好，反正看起来。嗯。李维清下的感觉非常的流畅呢，对啊，很清晰啊，嗯、很清晰。嗯、这条路，关键他给人家设计好了之后，人家也已经没有选择了、嗯，只能这么照他的选择，照他的设计好的路往下走。
然后往下走了就已经不太对了，并没有看到黑的有什么特别好的办法。没错，所以我感觉当初的这个发力啊，是不是真的应该发力？我感觉，人家感觉设了个套，你非得往就从人家靠开始，你这搬就搬对是吧？我感觉上是，后来怎么这两招是人家是组合拳，你没躲过这一下，没闪过去，就感觉就完了，这棋有可能。确实。实在是选择跳一个，他这棋是跳的，棋形非常有意思。没错，第一杆嘛总是搬住，是，跳。哎，挺好。搬的话可以挡住，他刚好可以挡住你，没事。我在想，他如果说搬住的话，他不是担心黑棋有什么招吗？他担心黑的连搬应该是。哦，连搬。连搬你有点难受，就如果你退的话，我将来我再搬一下这个。对，这有点难受。如果你如果还是挡的话，这我将来可以打这个，这样你还不有个冲下去？对，你就有个冲，就你担心他担心连搬。这其实应该小跳一啊，非常细腻啊，这一棋。对，嗯，要相信李维清的招法。嗯，那肯定，我觉得，非常好厉害啊，确实觉得。啊，这再围一块吗？这是要断上面还是围控啊？这交换两个不走了是啊，这也没办法，好像黑棋黑棋不搬的话，好像被这个棋黑白棋被他单立了是吧？对单，然后关键还很讨厌是你不能挡了被人家一搬你走，确实没法走了，只能回去，确实，所以他走这个你就已经很难受，很难受了，走哪儿啊？就只能提了，可能提或者兼一个，这样的话就那他觉得索性不如给你交换掉。哦，反正就走成这样吧。反正走成这样，那走成这样，说实话，第一杆也黑棋也不太便宜。是的。这个棋，这只要断也断不了，这棋断也断不了，白的就打。长了就虎。就虎一个，他只需要出头就可以了。下的简单明了就行。出头以后，你黑棋这两块棋，是的，我感觉这棋黑的好像输多了，黑棋输多了。我只能说李维清太强了。白棋从这个打入开始，对啊，我看到现在，黑棋其实刚才大飞手脚加拆边和现在的目数的价值其实差的不是特别多，可能也多了不到十目棋大概。白的这多了一排子，然后这又多了。好多目，对，这还欠了个断，黑的这中间还没活，对，这一战役感觉亏飞起来了，黑棋，我今天对李维清刮目相看，原来我觉得他挺厉害，但是没有印象中没有那么厉害，就是说，那今天棋下的好像这黑棋不太会动嘛，我觉得，就是他应该，我觉得哈，就是如果我们给袁胜珍同学。他就贯彻他的铺地板的，对吧？所以一开始他该走什么走什么，对，他该拆一个就拆一个，贯彻他的意图嘛。你非得要跟李维清斗力，你看一斗斗成这样，好像一下就不会就完全不行了。李维清这力量太大了。这怎么？那这关键人家没干什么，就打了一个，然后一靠就就是你得忍着，忍着收着，收着力慢慢来，蓄着，得蓄着力，不能随便乱发力，对，发力是会受到惩罚的。黑棋没走了，黑棋走这儿，走这儿，想先手便宜两下，李维清又发力了，飞了靠，他只想围中间的意思。如果你正常搬，他应该是。反扳还是接上，很有可能接上他像什么呢？这虎一个吗？这好像也不太像棋，有点难受。他应该这粘被扳一下也很难受，对，也很难受。就这我们摆一下他的得意图吧，对我不知道他能不能靠这个，这棋可能可以靠这个，看不清，就算飞吧。
我觉得他已经就是想怎么下就可以怎么下了，这样可以为所欲为的感觉。这块就起来了。黑棋现在冲也是冲不到了，我感觉冲呀，白棋是有可能要反击了，搬过来，因为白的这里特别厚了。对，是的。那先冲飞的时候先冲又不太可，先冲有点俗。他下的很有意思，他中间也没有直接上手攻他，可能直接攻的话效果不会太好，是吗？觉得？我觉得他可能有点不太会。我觉得原来是这样，不太会了，是有点没下的，就可能没什么必要直接去攻他。这关键的棋，我是不是觉得哇，这形势实在是好的，我已经不知道该怎么下了。这个棋。经常我跟他们说，这个棋就是以前，邱老师不知道马小春老师有句名言，你知道、你知不知道？这棋还该我下？对，这棋还该我下，该你下你就已经够困难了，对，怎么还该我下的？可能维清现在有点这种感觉，这个袁生的同学今天这个危险了我们很开心，确实，小尖一个，这棋是小尖的吗？他关键冲不到。他又不肯飞，对他就煎一个呗，煎一个找点头绪，飞个被人家搬过来，飞对白的脱先了白的脱先了，将来冲了拐一下他就还是围中间，冲了肯定也冲不到了，冲这个他这都无所谓，他这个他太厚了，白棋这里是的，他煎的话下步搬过来还是白的搬，他再搬出来。对，他总要找点头绪，借力吧，要不然这棋已经下的好像，实在是太难受了。退还是要退的。嗯，现在我感觉白棋是不是就蹲一个？所以这就是风格的差异风格的差异，风格的差异，对对对，我觉得立下去也挺好我也觉得挺好，这样下不是很清楚吗？就觉得，难道你还肯这样这个搬回去吗？这好难受，下是啊，是，那是他不发力了是吧？他还要不行，持续发力，对是，还是要中间他还是选择要中间。顽固还是选择了要中间，他这个攻击也挺有意思，他还防着人家待会儿，对，还是防着冲断，他还是收着，对对，还是在收着，他不要着急还是收着，不要着急，大家不要以为那种力量大的就一锤子把你锤死了不是这样的，就其实这时候千万不能大意，就是在这种局面下，袁胜真同学他那个就他很擅长就是在逆境的时候他还是就是很善于把握机会，就是寻找机会的所以你不要大意，你千万棋还该我下，你该你下怎么着，你也不一定能赢。他这些走一走，反正断了断了很巨大呀，收确实。反正你跑嘛，他觉得收收目这样的话比较简明，就是攻击你不要觉得白不走杀他一杀他，你可能就把自己杀崩了。没错，而且有可能杀的目还没有了这时候又想起了马老师的名言，不杀不活，一杀先手十目活马老师名言太多了就黑棋没办法，还是要逃跑。对，你让他自己走，他其实很难受。首先这欠一段，这巨大，这太大了，这效率。是的。这我觉得他的招完全都想不到，就绝对出乎意料。下一手我觉得让大家猜的话，我估计没几个人能猜得中。确实。这棋他怎么？他是靠的，这靠在这儿，这棋原来是这么下的吗？他有点孤了，我感觉他不太会了，他这个棋啊，我感觉是现在李维清同学是有点孤了，觉得这个棋啊，我把自己断点补补牢，对对，然后收收目，你就不行了，你厚点，我也不对你没有想法了，对，
他这个靠明显是这种意思，就是如果要走的话，其实走一个将来如果没错，我想想吧，我就补一个不就完了？对，对黑棋还有一些那个想法的话，就是这种肯定不会让黑棋走得更后，他就是这种就是你后点没事儿，我也不想去干嘛了，对，我不想干，我就想收木，嗯，我就够了，嗯，应该是这个意图。啊，黑的还不肯虎掉，这。这为什么不肯虎？如果说虎一个，它就长是吧？啊，这虎，那这应该是白棋的意图吧？然后他就刺一下之类的。嗯、是，刺可能他也不刺了，我估计啊，嗯，他就断了，或者把这个棋就粘着棋了。嗯，他这棋刺也不刺，嗯、刺的话我可能我贴你。就是你不要觉得你刺完你就舒服了，我可能贴你，我走完将来这么靠，就是你可能反而给自己。哦，增加了烦恼。我就在想，啊、我这个、他不会刺我这个是不是赶紧挖粘他呀，王老师？挖粘挖粘大吗？这样，挖粘他可能他会不会把你吃了呀？吃了我就把这个打了，那就算了是吧？就算了，他就活了。你对吃这个，其实他都两边都活了的话，啊、其实对也不禁的赚啊。这样，对这样他就不走了。嗯啊。其实也不见得赚，那我还是不要挖粘，直接走一个。对，主要我觉得你可以直接提了啊，单提啊，你可以提掉。我是想粘到这儿，这样我被你挖打又不太舒服啊。对，你要粘到那里太狠了。其实提和粘的目数差别不是特别大哦，其实不是特别大哦，差了两三目棋大概哦。如果说你管我力的话，这种地方是这样的，就是说王老师他说呢。他说：“你这个挖粘你就别贪了，别贪了，就直接提掉，直接提掉。后时一提，将来挖粘就是在挖粘啊。即使这样，啊、就是说跟这个相比的话，跟粘上相比，其实差的不太多啊。其实你想，你现在走这儿的话，你大概我拐你走，你三目棋嘛。你提的话，其实你这也三目棋。嗯，那么黑棋其实它就多了，它拐你列，它走，它就都多了大概两三目。可能你这个题目数和粘比较的话，也就是。”大约出入在两三目棋左右，两目棋吧、嗯。所以说你这个没有必要为了这两目棋把这个保住，你这个棋，关键他这个拐还不一定肯定是先手。嗯，对，嗯，要走的话肯定还是提掉。如果说我现在提掉呢，他这个挖打还，他也不会打，他估计现在是没他肯定他现在挖打我就把那个断了，对他肯定是、哦、对。但是如果说我粘了，我估计他现在要挖打。啊，你粘他肯定挖打。那要不然被我挖了。对他关键他粘你挖打，你黑白棋可能还得硬一个，还得拐吃一个。是啊、嗯，这样。对，你还得拐吃一个、嗯，这样的话没必要。白棋啊、嗯，要走的话，我觉得还是提掉吧。提掉是吧、嗯？这还是挺厚重的哈想法。对，像这种棋的话，棋形啊，我觉得大家面对这种靠啊，其实可能最常见，大家最常见的是那种就是小目单关跳靠上来。嗯，然后虎的力其实是一个正常的一个感觉，嗯，单力感觉还是很细，就是不是它当然时间这样长嘛，就是如果是小目如果是单力的话，还是感觉还正常，还是虎了就是虎了长一个，对这种棋形正常还是这样处理比较好一点，嗯，发力了，又发力了是吧？嗯，就是他的这种发力啊，就是还是收着发力。就是他在自己没有危险的情况下，对，去骚扰下你，没有特别直接的，就是想吃你这种感觉。嗯、对。啊、哦，这儿点没办法，黑棋只能粘。他要是走这个的话，那就。被断了，对，是吧？嗯，断完吃完一冲就，对，这不行，嗯，所以他只能很痛苦的粘上，对。啊，这棋，我们袁大锤就如此好脾气啊，也没办法了，对，是吧？好像也没有可以反击的时候，嗯、对，怎么感觉白棋下的那么舒服呢？对呀、啊，嗯，白棋。现在应该感觉上好多了。这个，告诉大家，这个胜率是其实是极其悲惨的。90以上了，应该是就接龙了、哦，黑棋应该是连五都不到了。五都不到了，连五都不到。啊、哦，我们是跟上他的这节奏了，是吧？现在好像哦，你已经快了。嗯、哦。现在就是最后一手，他是长一个、哦，他们俩下的很快。嗯。
这个我们判断一下形势吧，看看到底怎么样啊，究竟如何了？看上去黑白棋下的风生水起的，到底是好多少？黑这个是11、20目，嗯，这块大概10目起30目，20，大概30目这块棋，黑大概全盘60目起，黑棋。白棋这两块大概35目起，这个地方大概20目应该还是没有任何问题的。那当然，如果我走一个的话，就可能有30目了。嗯。啊，当然点目的话，可能点20目，那就现在全盘大概白的55，黑棋大概60目起。嗯。目数的话，黑棋还算是能刚勉强的扛得住，是吧？啊，但是白棋这里这段就不好说了。这一段我这10、20、24、26、28、30、33、40，是不是一段我可能就涨了大概15目起？啊，15目可能不见得止这一段啊，就是说白棋涨目的地方很多，黑棋现在目数刚刚能扛住，所以这棋应该还是明显白棋要好不少，而且中间这块棋黑棋还没有完全活。现在白棋长那个，黑棋得面临这块棋怎么处理的问题。对。黑棋现在不能处理的，要不我觉得就两种，一个就往里拐，一个就把这个连上。对，嗯，他是小尖呢，小尖这个，他还是看着是不是有点对，看着你这个，对啊，看着你这个，这些冲断还是存在的。嗯、的确，我感觉你，我感觉围棋应该就扳住吧，这棋别跟黑棋搞事情，就自己连上。嗯，这个我们玩个游戏连看。还是连上、这黑棋的胜率实在是看得有点惨不忍睹。就连上，其实黑棋就是因为搬一个就长呗，对，就长是吧？嗯，这样的话，这里边黑棋毕竟没有两只眼，嗯、白棋包括刚才陈老师说的这个，现在挖可能就可以挖了。我是很想挖粘的、现在就可以挖了，很想挖粘这个的，因为现在如果把你分断了，这两边你可能必得其一了，白棋对、因为上面黑棋还不活。 这个棋肯定黑棋还是非常被动，没错，袁胜珍他就比较这种东西比较擅长，的确是比较经常逆转，是吧、经常性逆转，经常性逆转啊。就跟别人不知道，跟我就已经不知道输过多少盘棋，就这真的就差不多这种局面，啊，所以就是千万不能大意。现在告诉大家，其实它的胜率已经不到1%了。黑棋，逆转的可能性虽然说有，但是确实是比较小，我们只能这么说。就是目前来看，围棋应该还是李卫青还是没读秒。对，还明显还是有时间。他应该是下的比较快的，下的比较快。就这棋其实下的、好像也不用怎么是多想的。嗯，的确是。都是很简单明了。啊，我看现场画面，李卫青在想，就证明他还没读秒。嗯。也没什么表情。对，刚才的我还下去看了一下，他就在咱们这个是也没什么表情。对，咱们在4楼，他们就是、他就在2楼下棋。然后那里面就很挺空旷，就他一人对着电脑，外面有两个工作人员在那个门口那守着。王袁胜珍，嗯，好像有点严峻了，这个感觉有没有？对啊，我觉得好像这个形势不好，应该我们都能感觉得到吧？他自己肯定是深有体会哈、对，嗯，那他绝对不会轻易放弃的，我对他的了解、是这样子。嗯，这韩国棋手好像都有这个特点，我感觉。其实哪个棋手都一样。哎，对，不会，没有人会轻易的投子的，没有人会轻易投子的。没错。嗯，他肯定会尽他所能，实在不行了的话，就算了。刚才我们给大家介绍了就是中韩两边的这个阵容，还有日本的阵容，就是日本的阵容跟去年相比倒是区别不大。他们昨天上了一个知野虎丸已经输了、另外就是还有伊利辽，还有景山裕泰，还有个于正奇。现在是4个。对。还有一个是吧？还有一个我得想想。确实就是不管、还有一个许家园。许家园他们都是就这几个，每年都这几个。对，好像也就最强的也就这几个了。就是换了一个村川大介。村去年是有一个村川大介，村川相对来说可能年纪也比你大了一点，
它好像是八几八九年的，对，八九年，八九年跟景山一样大，对，啊，景山也是八九年的。相对于他们那几个的话，许家园啊、枝野虎啊，他还是现在年纪大一点，可能状态没有之前那么好了。对，其实枝野虎丸和伊利寮好像挺上升势头，有一阵儿觉得挺猛的，但昨天枝野虎丸的棋好像下的也没什么机会，觉得。怎么说呢？就是他们成绩当然很好，大家看到都很好，就是当然他们毕竟在日本的棋赛就是大家更多的印象，其实他们来就是中国联赛的时候成绩也都是比较一般的，其实就是我们中国就围甲可能有他们有几个在下，对对，枝野虎丸和伊利寮在下，景山好像今年有下，哦，是吧，然后当然他们也有夏威夷嘛，每年日本中日友好队他也参加，然后成绩的话也是就一般吧就是因为很多就是唯一的棋手都是他们在中国大概是中间的棋手，然后那个就是成绩其实也不占优势他们，那看来这还是需要努力还是需要努力，应该说他们这个国内的竞争机制不如中韩这么激烈，我感觉确实，就是我就觉得李维清和李星成能选拔赛出来对也很不容易，反正我是没有资格参加选拔赛的对，选拔赛反正全二十的全在里面，对，就是感觉可能不说二十个世界冠军，十七八个可能有，反正就是反正里面每一盘棋都不好赢，对，每一盘棋都不好赢，没有一个对手是好赢的，就反正我没有资格参加选拔赛，是就是属于这种状态，也没参加过选拔赛应该是，所以就是这个太激烈了，所以能出现就跟得过世界冠军是没有任何差别的这个选拔赛能出现出现非常的艰难这件事情，他搬了吗？还是搬了这搬应该没什么问题，给他唬一把，考验一下白棋，就职业上冷静冷静，咱们冷静，咱们能赢，冷静是吧，接上就一定要冷静，真的是要冷静。我后来总结了一下，这个下棋一定得冷静，尤其对原生针的时候。这个说的好逗，感觉。这个他这个原生针能看见吗？这个直播这个播出啊，应该不能吧？不能。再说了，他听得懂吗？他的中文怎么样？他还行。他会一些中文还行。就我们这如果说像我们这样说话的话，他能听得懂吗？那不行。我们或者你得说慢一点，或者得解释一下之类的。对对对。就是我们一般交流就是手加嘴一起。或者再加点英文。英文我们都不会。原来是这样。英文是都不会。就是我就担心他这看到以后说你这把我全给暴露了。这棋呢现在下到这儿，反正是这个白棋形势是一片大好，我们应该说离胜利越来越近了，但是呢刚才王老师说了要冷静要冷静不能因为你这优势很大你就嘚瑟了，这要一嘚瑟这回去只需要一步棋估计很快特别迅速所以呢我们先休息一下让大家冷静一下不要太优势意识太浓烈，好一会儿见。好，加入成为天元围棋会员吧。好，欢迎回来我们正在为您讲解的棋局呢是第23届农心心拉面杯世界围棋团体赛第一阶段的第二局由李维清对阵袁胜珍现在李维清形势一片大好。一片大好是的确是。我们也很高兴。也很讲得很愉快，就是感觉这白棋这个下的心情特别愉快。对啊，他就这好像这出招出的也很简单，他就打了一下然后靠了一个就下成这样。现在白棋属于一个就是控又多木又厚，就是棋又厚的一个状态。对，是的。实战的话呢我们刚才走到这里拐一个这是刚才就是我说的，要不就把这连上。要不就把这拐进去，就是说肯定不能自己逃跑了。就是我要活到你空里边。如果我不活到这个空里边，这个让白棋围上，
黑棋控是不够的。对，就我刚才我们这一块去判断的话，白棋如果这一带点二十目棋，那么全局的话，黑棋盘面大概是五目棋左右，嗯，有五目棋的优势。那如果这我这从这围上，这我要围出三十目棋，白棋盘面就好了。嗯，是的啊，所以黑棋它要活的话，必须要活到这里面来啊，然后一会儿这个子还得连上。啊，就是不过黑棋就是蛮辛苦的，感觉要做的事情有点多，忙得过来吗？这对，实战，李维清这是动杀心了、嗯、啊！这步贴出手了的话，就是意思我不准备跟你再磨叽了。这个你觉得你这块棋好了吗？是吧？啊，就是他就这样了，他让你把这个子连回来了，对，是的，啊，但是我这走后，我这没有问题了，嗯，然后这个地方你也没有眼、嗯，这个地方你也没有眼，那么现在你这一块棋就没有眼，然后他小尖一个，这确实看起来黑棋不太容易活，但是这个吃人家一般都是就是觉得嗯得很有把握才行。就是他应该是看清了，其实说实话白棋这样现在吃啊，他也没什么，即使吃不掉也没关系，也没关系，他目也没问题，嗯，啊，就是他觉得咱们还是早点休息吧，应该是这个意思，嗯嗯，你已经差不多了是吧？李维清的意思是我可能我明天还得下啊，我们今天就省点体力，就不要下那么久了是吧？应该是这个意思，嗯，我感觉黑棋。太危险了，主要上面还没好，没有完全好。嗯，哦，他就接上了，接上。啊，他也不急于说是马上去吃你啊，这要吃，反正哎，摆摆吧，就是反正他这个，他是这样的话，如果这样的话，就反正对，其实也不见得不行，就哎，就这样，然后这样，然后打吃，打吃。你要是提的话呢，他一打劫就打劫了、哦，你看不清。你要是接上的话呢，他提了，你这边有个吃，这边有吃，就不行了，就被逆转了。哦、是的，啊、这个变化图实在是，只能说是可能韩国棋迷比较看到的一个变化图，这不可能的，这不可能的，这是不可能的，这是不可能，这是不可能的，告诉大家，嗯，他是粘上的，对，这粘上的话就给你了一个。出头的机会，嗯啊，但如果黑从这出头，白的从这一冲，这断线就是这可能就烂掉了上面，嗯嗯，这主要黑棋现在一只眼都没有，一只眼都没有，连可以做半只眼的地方也没有，嗯、对，也没有，完全没有看到什么地方有眼，嗯、所以你要不就连回去，要不就你就死了，这肯定是做不出眼的，嗯，点一下，嗯。白棋也不跟你闹，嗯，小尖，这底下也不能死啊，这底下死了也太大了，或底下这儿还有个打吃，太清楚了，嗯，太清楚了，冲，这黑棋没办法，这只能这样下，连回去，要求连回去，嗯，这个，这会儿都下的好快都，这个首先。袁正真他肯定没办法，他读秒了，对，是的，他肯定得下得很快、嗯。然后李维清的话，他应该是看清了，觉得嗯，他觉得这样下就行了，就行了。嗯，如果说他现在白棋现在是要往下冲吗？还是要压过来挤个？嗯，那就我来挤一下吧。怎么办呢？打吃？对，打一下，然后把这个挤了。对，这样是不是连的好一点？感觉、嗯、现在白棋属于一种不太会，就是他可能现在真的要下你这个接了，主要是，我觉得接上挺好。嗯，接上那他就接上。对，这样，然后你就虎。嗯嗯，那我还得你得搬，你得活。我简直是我得搬。嗯，然后再被挖粘一下，我就生不如死的感觉，有一种。那。这没办法，没辙啊！你，嗯，哎，其实这种棋其实有点，就是有点奇怪，就是本来啊，感觉就是黑棋现在很苦，对。但如果一旦苦活了的话呢，嗯、前面我的目数还是有捞了很多，目还是撑住了。对，这样就是感觉还是双方还能下。是。现在关键是前面目数也没撑住，然后这还很苦，就感觉就有点奇怪了，就是说。
这样的一个差距就有点大了，就白棋就随便收收官，我感觉起把这搬粘搬粘，这赢多了感觉，嗯，挡住，嗯，这将来是不是立他一下可以搜刮他一下这个话？应该可以，点一个，立了还可以点，嗯、点这个，嗯。这里大概黑的二十多目，嗯，那大概六七目棋，这里二十目棋，大概全盘五十目棋，白的这一块就三十目好几，这块也四十五十，白棋都盘面十几目，怎么这么悲惨、啊？这个棋，嗯嗯，我们看看他实战有没有这么想，他是这样的。这个棋，它这个是小尖的，尖在这儿。它想尖的意思应该就是要冲下去了。嗯嗯，应该就是要冲下去了。我还以为它是这么连的，原来它是这么连的呀。啊哦，它是这么连的，这冲不断，冲断它一靠靠死了，对，是吧、嗯？是这样，是这意思。小尖的话，因为这也靠死了，怎么都靠死了，反正。嗯、小尖白棋肯定是要冲了。嗯。嗯，因为小尖的话，如果这个不冲，本来你刚才如果这有子的话，可以虎了虎住、嗯。现在虎住的话，差点，应该是要冲了吧？要冲下去算了，嗯、要不然就冲这个。冲黑的就吃了。冲应该黑棋把这个角吃了。嗯嗯、反正黑白棋不出太大问题，这棋是不太可能输的。我也觉得他应该出不出去了。嗯。嗯那也没什么问题可以出，这么用。对，白的都挺厚的，厚的就跟什么似的，嗯、就把该收的大官子给收了就完了。嗯，这搬占还巨大的，其实，嗯，这搬占巨大。这个，小尖吗？还是单打吃？不打吃，对，应该打吃、嗯、你小尖被我尖一下不便宜，还亏了，将来我就跳一个就完了。对，嗯，对，这个也很大呀。嗯，这不行。这尖也，这也很大，这大官子、嗯，这都大官子。我觉得最好的是这个，这不仅目数大，味道好。万一这出点问题什么的，我真是吓怕了。这个角上黑棋以后收官是一路小尖的吗？小尖可以，小尖可以是吧？嗯。小尖白的挡不住，黑白的怎么飞？对，只能飞一个，好像、嗯、白的能断下去就行了，但白的断不着，嗯、白的断不着。应该现在断一个，应该是有这么多大罐子的情况下，他肯定不会硬的。千万不要爬一下，再爬一下就亏了，亏、嗯、好多目。对，嗯，亏了四目棋，爬一下。哦，爬一下亏四目啊。嗯，就半个天幕就这么出去了。这个棋我们确实，这好这个教了我们一个手筋啊。哦，没有，我只是问一下，嗯、我知道王老师官子很强。这个差四目，这白的这四目都没了。嗯，这差的有点多，这确实不觉得。嗯。就是现在差不多双方干的目数，应该白棋就已经够了，是吧、嗯？然后白棋这些暗目就太多了。嗯，白棋的暗木太厚了，白棋。他连一下，连一下啊，怕被套死。那先让黑棋往回连一个。嗯，黑棋还连吗？他这连在这儿也够逗的，本来这棋不是应该连在这儿的吗？真觉得他连在这儿。然后他，你要不硬的话，我就这么把你冲断，你一只眼都没有，就别想活。这地方能做出两只眼，那、嗯估计换谁都不信的。是，本来如果连在这儿的话，有可能这个冲的时候，他有可能这失个眼。反正你连在这儿，我挤一个，反正你留一个，我也留一个。哦，是这样，差不多。对对对，嗯嗯，他反正这儿这样，大家都没有。嗯嗯，就你赶紧连回去。对。嗯你说他会连吗？我感觉可能棋可能就这样了。他不连了、那他意思是他认了。我感觉他连了一个，还是不能放弃，不能放弃，嗯，绝不能轻言放弃。这挤一下，挤一下不这个如果说真的很难受的话，这个倒是不行，被他
贴出来。不过那我是说刺一个贴一个，我就尝一个，把这个空。它贴不出来，陈老师，你如果真的刺的话啊，正好被掐断了。这它可以走这儿啊，掐这个掐断。对，那我就刺它一下。你刺一下是没让它难受一下，是没什么太大问题啊，让它难受一下。待会我的空可以围到这儿，这多愉快 啊！这受不了了，这受不了。如果这样的话，不，黑棋黑棋这步棋绝对不会那下的，他肯定如果认输也不会往这下的。啊，这再被挤一下，这是不想活了啊！对，这个受不了，嗯。所以你可以赢我，但是你不可以把我这个折磨成那个样子，是吧？对，挤一个有没有机会呢？黑棋冲回来，冲哪个？冲这个啊？那已经断掉了，断掉我拼说拼杀一下，拼这个，嗯，那我就。啊，可能也那我就断一个吧，也断断下的简单一点，断只有挖。对啊，挖一个不就行了？对，你可以有挖，有挖，这块死了。这虎一个能活吗？虎，我靠住！你好，局部你好像不见得活得了，不见得活得了。对，哇塞，好脾气啊！这个全部忍住了吗？全部忍住，这棋，这棋真的这样可以够吗？等待机会，要等待机会，要等待，嗯。那就刺他一下呗，这刺一下吗？没有刺了，没有刺，冲了冲了冲，这个冲了一个，他别再刺一个，待会他冲过来了，那麻烦了。对，以后再刺有点看不清，至少冲的话，黑的肯定要吃，你提完以后再刺应该就行了。不，他冲断，他有可能走在这儿，断先手，那我就跟你杀呗，反正也其实已经不够了，死马当活马医。他还可以挤在这儿，就觉得黑棋太难了。黑棋应该是难那个棋，白的应该提吧？他是提的，应该提吧？他是提的。我刚才一直白的长。你应该就反正黑棋，他不是总不会打上来？不会打上来，不会打上来。应该就吃掉。白棋会不会点这个？这个我们需要猜一下。我觉得他可能会搬这个。不也有可能点，其实说实话点一个，我觉得点一个很愉快。很愉快，很愉快。主要这个棋主要是差距挺大的，差距差挺多的，确实差挺多的。这有棋友在说白贴木困难，白棋贴木差不多。我感觉如果说正常收下去的话，这棋现在黑棋应该把这个吃了吧？对，应该是只有吃，吃在这儿吗？只有吃这个，就吃这儿吧，那就。你只能吃，你走这儿，我给你挡回去，你这不可能打我。我这劫财我随便打，我那我就吃这儿，只能吃这儿，等于就顶打一下，还待会儿。他有可能恰打一下。那待会儿再说吧。他恰打一下不亏。这件事儿一会儿再说。这件事一会儿再说。他，我觉得他不是点这个就是搬这个，我觉得搬这个味道好。搬一个更好我觉得味道好。那就挡吧。对，这样。然后白的黑的可能吃这个吧。你这步小尖也挺大的，是吧？那我就把这个，我是断还是先？你应该是走先点一下吧，因为他万一这还有点断点什么的。是的，是的。你把这个围住，这个围住，哇塞，这黑棋太难受了。这忍得了吗？这不知道，你肯不肯忍？这就算忍吧，我们简单的摆摆吧。对，就算这样，就算这样吧，就算这样吧。走一下，然后黑棋这也能走掉，对，这个可以飞住，然后只是把这个靠住，白的顶一下，好，然后白的立一个，白的可以吃，就算立一个吧，对，这挤一下。我可以直接吃掉是吧？有可能可以直接吃，就算不吃吧。好吧。20、25、35、40、50、60，黑的七十目不到一点点。30、40、46、48、50、
六十，白棋是多，白棋果然是倒贴目有点困难。倒贴就是白棋盘面要好。嗯，确实这棋实在是赢的有点多。嗯。实战挤完了以后，他是怎么下？他果然是搬占那个是吧？哦，他是打了一下，先打这个。打一下果然是好，对，他打一下不亏，对，待会儿他顶的时候白棋可以挡到底下了，嗯嗯，这个还没走，嗯，他了，他先挖一下，他先挖了一下，嗯，下得很很细腻，对啊，要不然就我是很担心黑棋什么时候打回去了呀，啊，对，挖一下没毛病，现在挖完了之后他永远也不可能挡回去了，这是双叫吃，对，然后他搬占这个，就这棋应该，就是，那下得很明确了，很明确了，我觉得黑棋可以认了，人家下得太清楚了，确实看起来好像已经没有什么可以挣扎的地方了，当然这个农心杯这个也没有了，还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比赛，谁也不愿意那么轻易的就对，这如果说下得不太好的话是不是容易被棋迷朋友们骂呀，也毕竟不容易，因为他是其实袁胜珍他是韩国给他的外卡，他进入的这个阵容，对他来说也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对棋手来说还是一个挺荣耀的一个事情。嗯，因为之前的外卡都是朴廷桓，基本上就是他们。就是我在想，他是不是在纠结要不要投六？李维清如果照这个势头下去的话，我觉得他，再往前进一点也不是什么问题，是刚才中场休息的时候我就在想，猜测一下李维清能赢几盘第一阶段总共是四盘棋，告诉大家就是今天是第二盘，然后接下来呢还有两盘棋，那这盘棋呢反正我们是觉得李维清基本已经拿下了，对，那明天呢将面对就是日本棋手上场挑战，我们刚才看到的是一个是于正奇，还有一个是许家元，我觉得他们俩上场的机会，上场的可能性大一些吧，应该是。嗯，实际上他办完他没粘，他就拐了一个，他拐这个了，他还是担心你的这个小尖吗？小尖，或者跳进去跟他拼吗？跳进去不拼，他就这个可能太清楚了，是。嗯，然后黑棋顶的时候还得粘上，这就狠了。这棋原来是这么收的呀！啊，当然黑棋本来其实可以打拔。让我大跌眼镜。就是他打拔他就脱先了呗，反正你以后要最多也就加一下之类的。是吧？他虎一个他就立下去。虎就立。应该也没什么太大问题。现在他在藏好，有棋吗？他藏好什么呢？不觉得有棋，没棋，这里面有不会，不会有棋。这个棋，莫非？我会觉得他粘上是不是可以考虑？应该也行，好像应该也可以。目前没看到有什么变化，其实好像也可以不行吧？黑棋不行，黑棋不行。小尖他，即使小尖尖完了之后怎么办呢？也不行，还是死了呀。怎么都死的？对，看着。我打个缓气节，诶，有缓气节吗？没有，没有，没有吧？这个立完以后有气吗？立完，怎么办呢？接下来，那我就提一个。诶，这拖呢？拖我就打。你打这个，然后再打这个。还有这招吗？出棋了。拖一个。还有这招啊！太强了。我感觉白棋这完全没有想到。哎，这怎么没下出来呀？他就粘回去了。这好不容易等来的机会，怎么就这么错过了？这李维清什么突然？怎么
这要是出个劫，那就不好说了吧。没劫财，我把这提了，你这什么点都没了，常老师，你这什么都没了，没有劫财啊，白戏全盘没有劫财啊，没有看错吧？再没看看一错，下，没看错，这地没方看没错，看错吧？没看错，没看错，打劫了，这棋打劫了，哦，可以单拖这棋，嗯。好棋，单拖好棋。因为要顶的话，我对还啊，可以对对攻这对，个，刚才就是看的这个。这逆转了，这个，这样如果逆转了，那我 我觉得李维清要今天晚上要躲到厕所里去哭了。因为这个是白棋死不了，死了这全都没了，就是所有都是后手对，这没有劫财了，而且没有劫财，黑的。那有点幽默吧？这棋下的，有点居幽然这招没有看见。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看看他这地方有没有推荐呢？这两个人差点翻都盘，没就看是见啊，不明白啊，他就没看见一路拖单拖呗。没看见拖。嗯，这其实就是这样的但嘛。这期不立也是输啊，这立一下，还不立下去跟人家拼一下？对呀、啊，这个地方，嗯，哇，这李维清如果这边立转了，是要哭了，你这要哭出来了，这绝对是要哭出来。这不这样是什么意思？这样黑棋是，莫非我们判断形哎，等势？一下，是这样吧？对。这个对，拖一个，拖一个，然后这个是吧？对，我拱住你，哦，你改了一个，没区别吧？我挡也可以，打一个，我拖是什么？没有用，我打吃，打吃再打是吧？对，打吃再打，那也是打劫。没有用，你还是打劫，那总是打劫了。打劫。怎么都是打劫呀、啊？打劫白棋要被逆转，真要被逆转，没劫财白棋，打劫有劫劫，等于无条件输。啊、这黑棋还是有一些劫的，其实。我要把这个形状记住，以后我可以拖着它出棋。他再考虑，真的，哇，这个这棋，粘在这儿有点。咱们在这演播室在这个这要这研究室看到对这一呀、啊。粘这。这已经要昏过去了，感觉。真的要昏过去了。再给大家看一眼，不，这个他能，不能，他没有先立也不行啊，不行，都来不及啊，这个就不行吗？就已经出棋了，出怎么棋都出棋了呀？看着，了，出棋啊。了。有可能出棋了，可能是一盘细棋。大家这时候就哎，突然好像就有意思了，打劫一下，打劫好像就可能白棋冷静收官。没有这个，我们看一下，如果冷静收官，这要昏过去了，这感觉。打吃，提掉，打吃，提掉，打吃，提掉。我现在最大的劫财是什么？这个？不，你不能找劫吧？你，那我不找劫怎么办呢？你找完劫，我有劫。哪有劫？这儿有劫是吧？你肯定得找，你得找，你得找。然后提，让你提过来，对吧？这儿都是劫对，财，然后黑棋，感觉黑棋劫财会比较多，至少你可以把这个渡过呀。说渡过那个肯定不够，渡过那个不用想，肯定不够，冲这个，一这个粘上，然后提，然后白的铺这个，然后这个时候黑棋应该是要提掉的，这个应该是得提掉的，然后白棋把这个提了，把这个抓了，这样够吗？这样我他们现在看一吃了多少目？看一眼。我觉得10、20，我感觉好像黑棋也不一定够。也不一定够是吧？提到这个，这里他刚才提了两个是吧？对，黑的提过三个，这还提过一个。哦，提过三个，那就扣掉3目。
这个点，我痛悔的。75。这逆转了吧？逆转了，逆转了，这样逆转了，我觉得要逆转了，这样。这关键不是这提完这也都不是目，本来这对啊，然后这人家可以为所欲为往里这样逆转，这白黑的把这个靠住黑效应。这太搞笑了一点了，所以这种地方还是小心为上。所以我就说呀，白棋这个你当初你就粘上就完了，这就是啊，他就要追求那一点干嘛？这其实实在已经太多了，这。走的粘上，这立个也不肯。对啊，哇塞，这真是这撑的也太满了一点，太信任人家了吧？这个这么好的机会，应该错过了。错过了，错过了，然后靠住，打吃，打一下，提掉。这吼一下，舒服啊！这又吼，这又回到了白棋的轨迹，回到我把这个打了，这应该这应该没问题了，实在是没有什么地方可以搅了，黑棋搬了一个，那搬了一个，这搬了一个，搬上。本来应该是一盘完胜的好局，对，没想到在那个地方出现了一个重大失误。这个地方白棋一直不肯急，他打了，他这个，然后他提掉，然后再挤，然后他挤了一下，就是挤掉，奇怪他为什么不中间先点他一下？他是觉得没必要点不着吗？没必要，反正他不算了啊。打吃，忍住，接上，提掉，对吧？然后再打这个。如果现在算黑的提掉，我看一下这个目数怎么样。白棋中间没有算的话，大概55、65目前。稍后看一下你们的那个棋谱的结果。我在想这棋下目数牌面肯定不够了，黑棋。如果袁胜珍他不知道也就算了，你今天晚上打算告诉他这件事情吗？我就是拿手机拍一下，然后给他一个截图，然后告诉他，告诉他可以立下去，然后有一路拖，他是心里有何感想？我在想着应该是睡不着了。今天晚上可能不太容易睡着了。这个可能，我估计他马上下完，应该就韩国棋手就跟他说了。肯定会有人告诉他。这个其实也不算很难，说真的。的确。应该是已经结束了。结束了是吧？已经离场了，对。那这个那就下到这样。那就这个题没有题。对，大家看到这个结果的时候，这个180手应该是最后一手了。对，是。180是最后一手棋。对，是的。就投子认输了，没错。这还是，这如果说没有这个机会，我觉得他可能还好一点。要真的最后知道有这样的一个突然逆转的机会的，所以啊，这件事情就是，所以我刚才问王老师，你今天晚上打不打算告诉他这件事？这肯定是睡不着了要。这好好的大好的一个赢棋机会给错过了。李维清要知道这个，可能也是一身冷汗啊。对。要不然那这肯定是
就已经赢很多的棋，完全没有必要下成这个样子，没有必要，就立一个，立一个，他就是要追求在这儿，然后吼一下，追求最好的效率，这棋呢是这样，就是说，我觉得，就大家看到这个棋啊，我给大家再还原一下，就是大家在优势的时候一定要仔细，一定要小心，优势的时候，刚才王老师说要冷静，强调了好几遍，要冷静，对，其实你立一个根本就差不了几目，对，就是这能靠进来吗？对，你立一个能差几目棋啊？然后这优势这么大的情况下，你干嘛非得接上？你就追求那几目棋，对啊，你说你这棋是绷紧的那种状态。那绷紧的你也不能让人立下去有个结是吧，对，主要是没看见。没看见。所以你像李维清他也有犯这种错误的时候，我想大家就平时自己下的时候这种错误的地方肯定会更多，所以下的时候一定要小心，一定要仔细。这真的 是怎么小心都不为过。那就是莫名其妙的，简直会这样，这个棋形我觉得大家反正我印象深刻，今天啊，以后我准备靠他去捡人家的棋，这一拖就出棋了。刚才王老师特别敏锐，一看就看见了。反正我横看竖看都是气不够吧。没有变化，没有变化，他刚好利用一路的这个。对呀、啊。形成了一个结症，形成结症主要是白棋这里该交换，所有该交换的全都交换不到。是的，是的，只能提这个转换，好像不够了。那样黑棋真的逆转了。反正怎么着都是差一棋，我横看竖看都是只有打劫，唯一的一条路就打劫。我们刚才也摆了这个变化，就反正不管走什么都，你走这个是不行，被人家一盘就差一棋，对对，你只能走这个，只能走这个，那走这个他就打吃，对，你反正别的都不行嘛，根本就对。然后黑棋就反正他怎么收棋都一样啊，怎么收都是一样嘛，反正对，他就打吃，你做不成一个有眼杀无眼的一个情况。然后提劫，然后我们看白棋只有当时好像只有这个劫才，当初这里还没有，还是这个样子的，对对，当初是这样子的，这个还没有，对，这边也没有，都没有劫才，只有这一枚劫才，黑的这有一冲，黑的这有一枚劫才，本来这个地方中间有很多劫，但是这个是连着的，对，没地方找劫才，的确，如果这样的棋被逆转的话，那刚才我们判断一下，提掉以后黑棋好像要赢了，对，黑棋的确要赢，是黑棋要赢那样的棋。对，这确实错过了这个机会，对于袁先生来说是一个很重大的打击，我觉得。不过他也前面说实话，他这棋确实太被动了，就是对，一直以来都是白棋好，很好，而且是，可能是我感觉啊，袁先生可能当时下的时候，他其实早就觉得自己不行了，对，他就没觉得自己能行，对，就没觉得自己能行，他就是在一个调整的一个心情的一个过程中了，对对对对，是的，就是他不管这些后来下的这些棋，大家可能有觉得哇，这个为什么还不认输，输这么多了，就是他可能是一个棋手在调整的一个心态，对，就是平静一下，想想自己到底哪里下的不好，为什么一直这么被动，然后输这么多。然后但是当真的到这个机会来的时候，他自己已经麻木了，他就错过了，这、就是、他已经麻木了，就是他就是对，他不想往那边，他就没打算往那边走，就像前几天剑桥杯有个就陆敏泉对谁吧，有个右上角特别特别就是特别常见的一个棋形，这样的一个棋形，这当然是白棋黑白棋换了一下，是这样的一个棋形，就特别常见的一个棋形，然后他是这样的，我给大家摆一下啊，特别逗，然后白棋这儿有个扳，然后他扳一个呢，他就特默认他就跳了一个，然后呢这边他是有关系，就提到当时的时候有关系，后来呢那个地方的关系没有了，但走着走着就把这儿粘上了，结果两个人默认这个角是活的，就是一直往下收，然后谁也没看他点一个居然把他杀了，这件事儿没想起来，点了一冲，点了一冲，然后发现他是死的，就两边其实都是提都是后手，对，两边提都是后手，都是不行的，当时的情况下你必须得提到一个是先手他才是活的，对，就是当时的时候，走这个，对，其实那种情况下，你只能弯着活。就提先手的话可以吃活，但是他可以提到脚上去，那个刀八五，这个其实比那个更简单。刚才那个还稍微有点难，有点难，有点难，拖一个，对，有点难度，稍微。
所以大家还是平时得勤练死活呀，感觉，要不然到了这个要用的时候，发现哎，这怎么这么简单的棋都看不见呢？这个棋确实，这个棋啊，嗯，正好就说到这儿，我们就说这个棋黑的呀，嗯，你面对白的这两边都是斑的时候，你侯一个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对，就是他不管爬哪边，你都能挡住，你这是非常铁的，没错。但有的时候，比如是这样，嗯，你就应该跳。啊、哦，对，是这样的棋形，他就是跳的、嗯，这样他就点不死你。对，点了一挡住，然后一冲，对，他就一弯就活了。对，啊，然后他搬这边，你就挡这一边。对你搬这边呢、嗯，你就挡这边。这样的话，就是我们要记这样的棋形，当别人搬的时候呢，你是跳着活的。对，为什么不现在不是猴的活呢、嗯？现在猴的活，将来被一搬的时候，你还挺麻烦。嗯，有点麻烦，有个结是吧？对，你要如果挡住呢，这一拖，嗯，拖你。那你打这个，然后他顶你。虽然这个劫呢，可能就是一时半会儿，就是可能对他挺难打赢，对，但是就是他这有个劫，就是有的时候就是被一扳，你没办法，你挡不住了、嗯，你挡这边也被点了，你就只能坐回去了。对，是的，这样就白亏两步棋。没错啊，就是当这样的棋形的时候，这样的时候也是活棋嘛，扳的时候你要跳着活，但如果是他是实战这样的，他这边也是个软的，对，不一样。那你一猴呢？他不管他哪边爬，你都挡住他的事、嗯、你就是活得很铁。嗯，很有意思，很有意思。所以、嗯，所以两个人呢，都可能就原来是背过的，就是老师教过的，或者说两个人都默认，反正你一般我就一跳就活了就完了。嗯、然后两人谁也没看见，一块死棋放在那，这也是很有意思。今天那棋也是两个人谁也没看见，那有个打劫。就感觉后来应该是李维清、嗯、当时他放松了，对。然后那个袁胜珍他放弃了。就属于这样的状态，就是一个放松了，一个放弃了，然后就形成了这样的一个结果，然后两个人都没看见。本来以为袁胜珍一直在等待机会嘛，对，其实虽然说差挺多的哈，但是这机会好不容易来临了，然后他也没有。就我觉得全盘唯一的一个有对呀、啊，这就是这唯一的一个机会啊。所以为什么当时我一定要强调黑棋白棋马上搬粘，嗯，马上搬粘，搬粘完了就白棋全盘铁后，你也别再跟我整事情了。不是你搬了搬粘也行，不搬也行 啊，你别搬了不粘啊。突然就搬了不粘了，然后就是又想追求一下，又拐一个。嗯，这也是给我们大家都上了一课呀、哎。对，就是下棋的时候，反正千万不要放弃。没错，没错。然后自己优势的时候，他们这样水平的人都会犯这样的错误，那就别提了。其他优势的时候也千万就是不要大意放松了。没错，没错。就是还没下完的时候，还是要就是很认真的把棋下完。是的，是的。嗯，再高兴。这棋呢是这样，就是前面的时候李维清之所以确立优势，我们给大家再看一下这个地方他下的很好。我觉得开始白棋就还是白棋就应该这边就占便宜了、嗯、是吧，我觉得是占便宜了。 嗯， 嗯，他是先打了一个，他打这个，对、嗯、他打的这个然后再一靠、嗯、对，嗯嗯，刚才王老师建议你要先冷静一下。 我建议先、啊、你先冷静一下，就是应该先收着，就是对于袁胜珍来说，他其实前面他这些棋都是一种要打持久战的准备的。嗯，其实你像包括这个靠，他把这个木薯这样捞掉，嗯，然后这前面这拆二也不和白棋发生战斗，对，其实都是一种慢慢下，慢慢下，嗯嗯，他这个突然呢，他突然要发力了，想不开要发力，白棋其实这个下法就等着你发力，你本来长一个的话，因为这棋白棋你没有接力点，嗯，你没有接力点的话，就是你将来黑棋能糊起来，比如说白棋扳。糊起来的时候，就是你这一下还是挺亏的。其实，这其实如果说他下的话，他能单挖这个吗？你单挖我不怕。哦，你就打你这样打我不怕。那我肯定粘上。啊，你粘上我不能被你拔掉，我就退回来。哦，是这样。也没问题。啊、嗯，就是这样的话，我都连上了。那大不了让你尝下去，对，无所谓，大问题。对，不是什么大问题，我就分开就对对对处理就好。嗯，啊，就是作为黑方来说，就是他不知道为什么想不开，非得要发力。就是本身我觉得他应该是做好了一个就是赛前的这个战略战术的话，就是他想干什么，他这盘棋的策略是什么样的啊、嗯、就是他就是强烈的贯彻他的策略就好了。对，是的，他非得去想不开去发力，就是这个是李维清最强的地方。嗯啊、嗯、就这种，这其实我们当时我说我觉得走这个其实黑的也挺难受的。对，我也觉得是。嗯，他实战这个也挺好的，我觉得比这个挡好，比这个电脑推荐的好。嗯，就黑棋如果现在吃这个，然后他长，对，然后他拐吃接上，然后接上这黑的只能走、然后白的可能就这种地方就走一个感觉上
白棋应该也是达到目的了。把黑棋这个就是它限制住以后呢，外面形成一个比较有力的作战。就当然这样的话，黑棋其实也能下，也不是不能下，就长出去，反正也慢慢下呗，也还能还在啊，至少还在。实战这一吃，我感觉就不在了。这棋这已经远去了吗？就觉得这棋还能被白棋搬下去，这受不了那、这个。这样搬下去本身它就是一个劣形，就没这个子儿，我觉得被搬下去都不行。你别说这还有个子儿了，赵老师有个子儿，他是觉得他能断出来，但是发现断出来这个战斗好像很不利，很不利，还不利啊！本来以为可以断出来可以战一下，但是断出来的战斗，我们一会儿就能看到，就这样断出来的战斗。人家这就很。特别清楚的就一条道，反正我也不用想别的，就把这个逃出来就完了。就只要一战斗，白棋他这一条后世的这个就发挥了很大的一个用处。对吧，你要不战斗，你看像我们刚才说走了虎一个，不战斗的话那他这边其实就还好。对吧，他不战斗的话就感觉就还好。你战斗的话，这人家这一条后世就不就发挥了吗？这个。这本来其实还是一个很早的一个局面。对啊，很难讲的局面啊，至少对吧。但这一打出来好像黑棋立马就有点坏。白棋一下子这边就起来了。一下子就起来了。这如果说单提会不会好一点呢？单提肯定比他实战好。我也觉得是。是长一个然后打一个他又回去。对，等于这杵一下。关键是杵一下之后不敢断。其实他后来是硬着头皮断的，但是这断其实不便宜。对啊。他其实杵一下他也不敢断，他还不是不杵。就等于这样嘛，长一个那我该干嘛干嘛，我拐他该跳就跳呗，是吧。对对。这样还不至于那么被动，但也肯定也不太好。我还要掷着个子儿。送了一个，这受不了。这是确实送的有点大。这白送一个。送的有点多。这个只要白棋这不死，黑棋肯定就不行。你想杀他也不是那么容易，这边有白棋的子的接应。那实战的话，的确前面的发挥是有点失常，我感觉。对，确实。你看这。他是什么？大跳一个。他贴了一下。他是贴了一下。对。然后搬了一个，他还搬了一个，还搬了一个，就明知就觉得这越下越拧的感觉，对，好拧。然后他这没办法，要提过去，是被别人打了又粘上，这次然后再打跳，他又蒙不住他，贴出去，然后他又不敢插，然后他又回到这边来，这个被人家打进去，这个棋被白棋，我觉得李克勤下到这一打的时候，这棋应该对。就其实就盖棺定论了，我觉得就没什么胜负可言了，其实输太多了，输太多啊，输太多了，确实，当时的胜率已经90%多了，这个肯定是90以上的这个白棋啊，这白棋实在好太多了，你想这个头被人家打，你这两个是跑还是不跑？确实，跑和不跑都不太对，就看着，那跑被白的这样给他这个刷了两下，这不行，对。就李维清如果没有后面的这个失误，这确实是下的非常完美，一盘非常好的一盘名局 啊，特别漂亮下的，就是这就是唯一的一个缺憾。这个就反正现在这样，这棋基本上就我感觉就差不多，就其实就可以宣告黑棋的失败了。没错，我是觉得这个黑棋反正后面是挣扎了一下，但是也没什么用，没什么用啊。但是即使这样，还是最后白棋还是不小心露出了一个破绽。其实这个破绽有点大，就是到了后半盘的时候，到了最后的时候，你出个勺子，这个东西，本来觉得好像盘面好挺多的棋。可能亏一点也没事儿，亏一点即使亏一个贴木，你这棋还是有失。对。但是你不能亏一个，这突然亏了个打劫出来，突然死一块受不了，这肯定受不了。是，如果把这些该交换的交换掉，死一块也没事儿。单方他就把这中间点掉，对对，就什么都走掉，把这个点掉，点掉这都挤掉，然后这都猴掉，所有的都走掉的话，这死了也还行。单方他什么都没走到，如果干死一块，这也受不了。00年的李维清看起来还是。
怎么说的，还有些地方是还稍有点欠缺啊，这种地方、我觉得这肯定对他来说这不是什么难事儿，尤其像他这种以力量见长的棋手、不是什么难事儿啊、这肯定是很简单的问题、怎么会出棋的那个地方我都觉得不能接受。就下到这儿这下太好了，就白棋、是真是白棋下的太清楚了、实在是对。然后后来呢他中间跳两下，我觉得这白棋中间这个靠啊、他是这样下的、搬这个、然后打吃，对，这两下也没办法，又不走的话被白的力先手、也是没办法。然后这时候他就他不能，没有他没理了，他就去、他就走了一个、去抢夺这个实地了，是的。然后白棋，然后白棋走了两下，对，走的也挺有意思。总体来说白棋还下的挺紧的。下的蛮好，对，下的很紧。搬，再搬这个大吃，吃着吃歪打黑的搬过。然后这都没问题，这都下得，对，这都下的很好。然后他跳出来的时候他就靠了一个、他就想让他虎一下，然后先手把这个断。就这时候白棋也没想过去吃黑棋、就是、就是一个那个什么，他就想收一收就够了就行了呗。但是没虎，他不肯虎，他单长单长，还不如虎掉被一挖被一挖棋形又坏了这。然后被一点啊，这地方有个子。然后点就是下的还是非常愉快啊，下到这儿。然后黑的尖两下，尖两下好像也不便宜，是虎了一个。尖两下白的就硬住，好像把白棋还走后了。然后他拼命拐进去，然后被白的贴，就这时候白棋就是有点想杀黑棋了。对，他有点想法、是吧？对。要不然的话他就把这直接把这个断掉就是了。对，该收什么收什么就完了。当然这个棋还是比较简明，就是他杀的还是有人有余，他就后来把这个子吃下来就行了、就是、他也不是拼命要杀他。是。跳了一个。黑的白的劫上。这是没办法，黑的只能跑，黑的先点了一下。对。然后劫。长一个。很小尖的。这个、都下得很好，对呀、都没什么问题。下到这，这都是大吃，提掉吃，然后这时候包括这个时候的挖，先挖一下，也很细腻，对，也很细腻，然后再打这个，都挺细腻，这都收的非常熟，非常熟练，搬了一下，然后搬了一下，然后再把这个拐住，他把这个生怕这脚再出去，其实也挺好的，然后黑的顶一个，寻找一下头绪，白的接住，其实他现在虎一个也没事，他虎完好像，虎完也搬也不行，然后他粘，就这个时候，这一手棋，不是如果看胜率不知道会掉多少个点，这不行，会不会掉90个点？这是一个好问题啊！这不粘会不会掉九十个胜率？刚才这不如果被一立，这一拖就出棋了。这一拖，大家要记住今天这部手经，这是非常有收获的地方，我觉得。的确是啊。拖了之后，反正你走到这一下，他就已经死了，他就怎么都是打劫了，怎么都打劫了，怎么都是打劫，这一下就坏了，这一下我真怀疑有可能跌90个点，这一下这一步棋，一步棋跌90个点，这个、就本来是99.9%了，可能、你走完你可能只有10%，10%，那跌90个点是有可能，也是有可能的，可能回去跑一下去。这个会不会把电脑跌坏了？这一下我真的。然后我就在想，李维清下完了之后，他知不知道这件事？他接了之后应该不知道，他接完了会不会有？他现在没跟他说，他可能不知道。有可能他就看见了。不可能。不可能是吧。我觉得没有人跟他说的话他还不会知道。我觉得会有人告诉他这件事。那肯定会有人告诉他。会有人告诉他这件事。你怎么办，你不能这样吧、还能立，然后就。就是。挺逗的。
肯定拍一下脸啊、哦，嗯，还能力，确实这总会有失误的时候，因为确实是人类嘛，嗯、咱们不是机器啊、哦，应该说，不管怎么说，如果没这个失误，它有点像机器，啊啊、真的像。对，今天旗下太完美了，人、啊、这就完美无缺，我觉得、嗯、完美无缺，完美无缺的这一下就，嗯，嗯。好，那我们有一些这个赛后的采访去看一下。我恭喜你，刘星啊！嗯，谢谢。说一说今天这盘棋的吧，当时过程。嗯，就今天这盘棋的话，我觉得布局方面我准备的还挺充分的，然后实战做完也比较满意。就是整盘棋来说，除了最后就是一个巨勺之外，就其实我觉得赢得都挺顺利的，就幸好最后就是那个失误对手没有抓到吧，不然的话可能胜负很难料，我觉得其他都蛮顺利。明天是对那个日方的许家园，这个对他你比较你了解吗？不太了解，就是之前也没有跟他下过，就明天还是就现场发挥吧。 你是头一次参加这个东西杯吧？对对对，第一次。说一说有什么第一次参加？就是今天这盘棋下之前其实还是挺紧张的，因为就是还是压力比较大吧，就希望就是别一上来一盘没赢就走了，然后今天这盘赢了的话，其实我个人来说就已经没什么压力了，就放开去下就行了，我就后面比赛。刚才看见楼上有很多的队员，你是不是会那个上去跟他们研究研究明天的或者了解一下呢？我会就是去询问一下他们有没有这个跟徐家园对战的这个棋局吧，可能稍微摆一摆回去。哦，他看到了、嗯、他下文就看到了还是什么？不知道，他是别人告诉他的吗？也有这可能性。他说他有个巨勺，如果说人家下出来的话胜负难料，但我们觉得好像他不行，觉得他好像不太行。我觉得他不行啊。嗯，而且这个劫，他即使先制造劫财，我也没觉得他什么地方可以制造劫财。对对，嗯。如果人家下出来，我觉得白棋基本要凉了。就反正还得收官了，就是。是。对。嗯。那不管怎么说，今天祝贺李维清吧。虽然打了一个勺、嗯，但是还是下得很漂亮啊、嗯哦！哦，这棋不能摆成这样。没错，它是粘上的。啊、然后明天啊、李维清在就是第23届农心新拉面杯啊、世界围棋团体锦标赛上将迎战日本棋手的攻擂，也就是第三盘啊、希望他延续啊、今天的好状态，明天应该是对许家园。啊，许家园、啊。对，是的。那请大家继续关注这个比赛。好，我们今天讲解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谢谢大家，再见。